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给大家介绍的药用植物叫做野甘草。这个野甘草呢，它是来源于玄参科的一种药用植物，它的别名呢又叫做猪子草、假甘草。因为它的茎叶嚼起来甜甜的，所以呢它又被叫做冰糖草。我们先来仔细看一看这个野甘草它长什么样。野甘草这个植物呢，它是一种直立草本或者是半灌木状，它的生长高度呢可以达到100厘米。全株无毛，植株茎的基部木质化比较明显，茎的表面有很明显的棱，叶片呢多数是3片轮生。视频里看得很清楚，这个叶片都是3片一轮、3片一轮这样长的，有时候也会出现2片叶对生的情况。叶子的形状呢是鳞状卵形或者披针形，叶子到基部的时候呢渐渐变得狭窄而成为短柄，还有呢就是叶的边缘呈锯齿状。它的花呢常常单生或者成对生长于叶叶，花梗长得非常的纤细，花冠幅状4裂。视频里我们也看得很清楚，实际上它的花呢就是4片花瓣，白色花。我们再来看看它的果实，它的果实是卵状或球形硕果，成熟后种子会开裂，释放出如同粉末状的种子。野甘草这个药用植物在我国许多民族的传统医学典籍中都有记载，比如云南傣药、广西壮药都有它功效应用的描述。它在民间呢有很长的应用历史，但是总体来说，我国对它应用和研究的关注程度远远比不上印度、日本、巴西等国。不过近年来，由于它在改善糖尿病及胃溃疡方面表现出了突出的药理活性，所以也越来越受到我国学者的关注。这个野甘草呢，它味甘性凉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利水消肿的功效。那么在临床应用的时候呢，主要有以下2个要点。第一，它能够清热解毒、清肺止咳。内服的话呢，可以用于暑热泄泻、肺热咳嗽、外感风热、风火牙痛等的治疗。外用的话呢，可以治疗热肺、湿疹、丹毒等。第2个方面呢，它具有清利湿热、利尿消肿的作用，可用于湿热黄疸、脚气浮肿、小便不利等等。除此之外，广西民间也用它解木薯中毒。应用的时候呢，内服可以鲜品或者干品适量煎汤饮用，外用的时候呢，一般用鲜品捣汁外擦。野甘草呢，它是在全球热带和亚热带地区广泛应用的一种药用植物。现代对于它的研究广泛而深入，印度学者的研究表明，它具有很好的降血糖药理活性，而这一作用是通过增强抗氧化酶和胰岛素活性来实现的。此外呢，它在抗炎镇痛、抗病毒、抗氧化、抗衰老等方面也表现出了较强的药理活性。不过呢，在应用野甘草的时候要注意，高剂量的野甘草具有潜在的促炎和引发水肿的倾向。在我国南方地区呢，有把野甘草作为茶饮的习惯，提醒大家在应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剂量的问题，避免长服久服。感谢大家观看我们的视频，别忘了关注和点赞哦。